快捕捉一下这个难得的画面。这一款呢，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哦，整个这个镜框啊是有这夏日清凉感的粉色系。那这个颜色呢，它就是会可以衬托出非常白皙的肤色，也会让整体的造型呢非常的这个甜美有型。那这副太阳眼镜的大小呢，可以凸显整个脸型的轮廓，视觉上也达到最佳的小脸效果，所以它也是传闻中的瘦脸神器。那我们现在的朋友来这样，哦，好，很时尚的一个造型。那其实现在现场的朋友们也不用这个飞到国外或者是请代购，因为今天呢只要在我们统一百货的二楼 ICU 的专柜，您就可以亲自的试戴并且购买到了，也是一个非常天大的好消息。的大家来的一个细部啊，它有特别有拉出一个棱角的感觉，等一下呢我们让雨薇戴起来大家就知道了。因为这一款它戴起来，哎，会非常的有型哦，超漂亮的，很好看，非常的修饰脸型，而且呢很有这种个人特色，你会增加别人的这种记忆点，有一种这种过目不忘的感觉。其实我们 MZM 的眼镜哦，有非常多小细节部分的设计，真的非常的棒。那大家等一下有空呢，也可以都来试戴看看，因为真的每一款都非常的有它的一个风格特色在当中。来这里。好，我们谢谢我们雨薇的一个示范，一，别，接来三，二。一，正前方的摄影镜头，一，二，三。那有请所有的朋友和雨薇看一下你们左手方的镜头，来，一，二。